我捡了个书生做上门女婿，他十分俊俏，就是身体不好。我日日盼着洞房，威胁他吃完这碗药再不好就休了你。我那夫婿脸色一阵白一阵红，看起来怕极了被我休弃。乖，杀完猪就回来陪你。我在他脸上啄了一口，安抚他。谁知道他咳嗽得更厉害了。哎，这夫君哪儿都好，就是不行，愁人啊！我被梁培之退婚的事闹得满城皆知，人人都笑话我一个屠夫的女儿还想嫁给一个进士老爷，也不掂量掂量自己的分量。我一把杀猪刀砍在砧板上，冷笑一声，没了他梁培之，我照常能找到一个读书识字的俊俏书生。他梁培之没了我倒要看看他能走多远。梁培之本是租在我家院子里的一个书生，有个寡母供他读书。我爹寻思着，院子低价租给梁家，还隔三差五地照顾他们的生活，不如干脆定个亲。那个时候梁培之还是个一穷二白的书生，斯文懂礼，看着是个好男人。梁培之拿了我爹给的银子，转头进了城里最好的书院求学。要不是我家的钱，他梁培之拿什么读书，拿什么进京赶考？如今金榜题名，竟然敢把我一脚蹬了，连只言片语的解释都没有，只有一封退婚书。我在意的是退婚书吗？名声于我而言轻如鸿毛。我在意的是他梁培之如今发达了，怎么不把当年的钱连本带利还回来呢？银子对我而言重若泰山，那可是我一头猪一头猪杀出来的。我收拾行李执意进京，欠钱不还，天理难容。我爹磨着刀斜眼看我，你这次要是不带回一个俊俏书生，咱们可真就颜面扫地了。自从我放出豪言壮语，整个青州城的人都等着我实现诺言呢。说实话，我如今也有些心虚，不过话已经放出去，断然没有收回的道理。我拍着胸脯说道，爹，你放心，我必然捉回一个京城的书生来给你当上门女婿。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，没了梁培之，保管有比他更好的。你的本事，爹自然是信的。我爹塞给我一个锦囊，又给我了许多银票，悠然说道，这锦囊呢，不到万不得已的地步，绝不许拆掉。我却只瞧见了那些银票，诧然道，爹，你这是把家当全给了我？京城富贵迷人眼，你有了银子才有底气，随意花费，不要让旁人看低了眼。我爹拍了拍我的肩膀，将一把短刀别在我腰间，不再说什么。我有心让我爹同我一道去，终究是没有开口。我3岁时，我娘在京城病逝，我爹连夜入京，回来后一夜苍老，开了这猪肉铺子，把我拉扯大。京城对于我爹是伤心的，他不会再去。如今世道有些乱，青州城外全是山匪，只是他们一向劫富济贫，从不祸害普通百姓，我倒也不怕。我骑马路过大刀寨的地盘，瞧见光头刘带着一群人围着一辆马车，马车下面站着一个书生，远远的我只瞧见了一袭白衣。我啧了一声，敢穿白衣出远门的人，不是脑残就是过于俊俏。我琢磨了一下，策马过去仔细一瞧，当场就愣住了。这书生长得真是他娘的好看，这嘴唇，这眉眼，这脸盘子，真是应了那句诗词，哪句来着？算了，不重要。好看，真是好看啊！我蒙上脸，打了个暗哨。我光头，让我劫个色。光头看向我，一脸正经，啥？你要劫我的色？我往嘴巴上打了一下，又吹，让我就个美。我时不时的去寨子玩，早就把那些暗哨学了个遍。光头收到了我的暗号，扛起大刀，嘿嘿贼笑道，书生，今天你就算叫破喉咙，都不会有人来救你的。那书生靠在车架上，掩着唇无力的咳嗽几声，虚弱道，银子已经全给你了，放我一条生路吧。我立马冲了出去，气势十足地吼道，光天化日，竟然敢行凶！书生看见我眼睛一亮，连忙说道，姑娘，救我！我琢磨了一下，警惕地问道，你将来可要考功名？家中可有妻妾？书生被我问得一愣，半晌才说道，尚未成家，身体若是允许，自然是想考取功名的。我立马抱拳道，告辞。救不了，反正光头他们会给书生留点盘缠，他这辆马车也能值不少钱了。我刚掉头，就听到书生在后面嘶吼着，姑娘别走，我不考功名，愿以身相许。上道啊！待光天化日还敢打劫！我骑着马冲过去，把书生狠狠拽上马背，策马而去。我听到光头的暗哨声，今晚就洞房，熟手的鸭子别再飞了。
光头刘啊，这脑子终于灵活了一次。我感觉到坐在后面的书生一阵剧烈的咳嗽，身子在颠簸。我将他的手抓过来，搂在我的腰间，都是自己人了，别客气，否则他摔下去，让马一脚踩烂了脑袋，那画面可不好看。我一路奔袭，找了家客栈休息。一下马，书生就一口鲜血吐在地上，晕倒了。这不中用的身体啊，能跟我洞房吗？我之前偷听棺材铺的李娘子洞房，可把他相公折磨得吭哧哈哧。我找了个郎中给书生看病，郎中一把脉就连连叹气。咋子？他要死了？我连忙问。郎中摸了摸胡须道：活着还不如死了，这病就是家里有金山银山也熬不住啊。他又仔细说，书生这病只要用名贵药材养着，不会有什么大问题，只是一剂药就要50两银子，断然不是普通家庭可以供养起的。我一听50两银子，立马抱拳说道：我跟他本就是萍水相逢，这就要告辞了。我收拾包袱就要走，却被这书生拉住了衣袖。他头发散乱着，由于高热不退，脸上出现不寻常的潮红，容颜之中竟然带了一丝妖冶。我这么一瞧，动作就微微一顿。书生半睁着眼睛，气若游丝地说道：姑娘若是救我，今夜便可洞房。我嘶了一声，觉得走不动道了。郎中眼珠子转了转，问道：姑娘可还救人？我义正辞严地说道：我跟他虽是萍水相逢，可是江湖儿女最讲义气，一条人命怎可不救？郎中尽管开药，我绝不会吝啬钱财。姑娘高义啊！郎中立马为我开药方，鞍前马后的帮我抓药熬药，2碗药灌下去，人总算是就过来了。书生靠在床头，双眼潋滟地看着我，欲言又止。放心，我都打点好了。我塞给他一粒蜜饯，笑眯眯地道：今晚请客栈的人吃席，他们给我们准备婚礼，晚上保证能入洞房。书生剧烈地咳嗽起来，我立马凑过去，轻柔地帮他抚着背，忧愁地说道：你放心，我今夜一定轻点折腾，保证不让你难受。谁知道书生咳嗽得更厉害了，眼泪都从眼角沁出来了。他说道：我跟姑娘相识日子还短，尚且不知道姑娘姓名，也没有跟令尊令堂见过。我叫崔青州，生养在青州城，年方18，家里是做屠户生意的，略有薄产。我握着他的手，深情款款地说道：放心，我有一身杀猪的好本事，不论走到哪里都能养活你，让你过上好日子的。我见他不为所动，又说了几句酸词：郎君，你虽然身体不好，可我不嫌弃你，不管发什么事情，我崔青州永远不会放弃你。书生轻轻一笑：永远不会放弃我吗？你又知道我这身体能活几日？家财散尽之时，只怕姑娘第一个厌弃我，后悔说下今日的话。哪来的那么多废话？我嫌他过于墨迹，将他塞到被子里，我去买2身红衣裳，成亲也不能让你过于寒酸了。你且睡着，等我回来。我在附近的城镇买了2身红衣服，等我回来的时候，却看到客栈火光冲天，燃烧的火焰照亮了半边天空，客栈之中3拨人打成一片，死伤无数。中午还给我端茶倒水的店小二，面目狰狞地抄着一把刀砍了一个人。又有一个黑衣人冲过去，一剑捅穿了店小二的肚子。他娘的，这竟然是个黑店！书生！我冲向火海，嘶吼着。还好店里的火势没有蔓延开，我冲进去，看到书生倒在地上，有个黑衣人也冲了进来，目露凶光地朝书生杀了过去。我从腰间抽出短刀，3两下就解决了对方。砰的一声，一根横梁从头上砸下去，隔断了我跟书生的路。火烧得噼里啪啦，火势越来越大，烟雾也越来越大。书生靠在床上，就那么静静地看着我。他笑着说：姑娘，你快走吧，我动弹不了。笑个屁，都什么时候了还笑？笑这么好看，被窝里笑给老子看。我骂了一句脏话，捡起地上的刀，砍开地上燃烧着的木头。我把书生背在身上，踹开窗户，从2楼一跃而下。没想到这么一跳，跳进了贼圈子。4个黑衣人气势汹汹地围着我们。我眼皮子一跳，深深地呼了一口气。我摸出一粒药丸塞到书生嘴里，又塞给他一张银票，50两。我打了一个响亮的呼哨，我的大黑马从夜色中奔袭而来，我把书生甩了上去。50两带着书生冲破夜色离开了。轰的一声，身后的客栈在大火中倒塌。我握着那把大刀冷笑：来，让老子会会你们。
看看你们的命硬还是我命硬。等我干掉那4个人以后，靠在树上已经没有了力气，背上挨了一刀，疼得我脑子直抽抽。我爹还说我这手杀猪的本事，不管遇上谁都能有一战之力。狗屁的，这才对上4个人，就足足打了半个时辰。哎，我也是点够背的，这都能遇上黑店。当我看到一个黑衣人朝着我走过来的时候，我苦笑连连。爹啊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绝对不会硬刚。你早说过，我这个性子见了美人就走不动道，难免遭罪。这下倒好，书生的手没摸到，倒要赔了命。我暗暗握紧了手里的短刀，半眯着眼睛装死，等待致命一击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支箭穿破长空而来，唰的一声，那黑衣人倒在了地上。我抬头一看，书生手握弓箭，坐在50两身上。他白衣染尘，浑身却带着凛然杀意，浑不似那个柔弱书生。书生从马上跳下来，走到我身边。我勉力一笑，做得不错啊，我的未婚夫。我叫萧离。他语气微微一顿，又道：我的未婚妻。我了一声，总觉得萧离这名字听起来略微没文化了。只是我没工夫追究，头一歪晕过去了。疼，太他娘的疼了。萧离？哦，不是，萧离在京城竟然有一间祖传的大宅子，还有仆从。我这半路捡来的未婚夫居然是个富家子。自从我受伤以后，我被萧离困在宅子里养伤，足有10天了。背上的伤已经结痂，趁着萧离不在，我打算趁夜出去溜溜。梁培之那个杀千刀的，休想昧了我的银子。我思来想去，揣上退婚书还有梁培之从前给我的信，溜出了门。一出门，我才知道京城的夜晚如此繁华，大街上男男女女盛装打扮，灯火点亮了整座城市，喧闹又繁华。青州，我冷不丁地被人拽住衣角，扭头一看，正是梁培之这个混蛋。好呀，他竟然自己送上门来了。谁知道梁培之一看见我，两眼泪汪汪地扑过来，抱着我道：青州，你可算是来救我了。我一时间没有反应过来，不是这个负心汉跟我退亲吗？他死死扒着我，我推不开他。就听见梁培之哭诉，荣安郡主拿我娘的命威胁我，我没办法才给你写了退婚书。我没有还给你银子，就是指望着你上京来要债，等你来救我。你不知道这些日子我多想你。我的脑袋砰的一下子就大了，原来是这样。我顿时得意起来，我就说我崔青州看男人的眼光不能这么差啊。我感觉到一股凉飕飕的目光，抬头一看，萧离一身青衣，提着一盏兔子灯，站在桥头看我。我一个机灵，使劲推开了梁培之。梁培之握着我的手，擦着眼泪，只要你来了，我便不怕了。青州，我便是死，也要跟你死一块。今日恰逢七夕，你又来救我，这都是咱俩的缘分。我说不上话啊，就瞧着萧离一步一步地走了过来。萧离站在我面前，眼神凉凉地问我：青州是不是该介绍一下？梁培之居然没有想跟我退婚，他还对我有情意啊！哎，早该来救他的，磨蹭多时单的时间。我看向萧离，又看了看身边的梁培之。萧离呢，虽然相识甚短，但是长相那真是无可挑剔。梁培之又是多年旧交，他性格温和，最是懂我，手心手背都是肉，要如何取舍呢？我果断地张嘴说道：阿巴阿巴阿巴。我指了指喉咙，示意萧离我喉咙痛说不出话。谁知道梁培之一马当先，上前一步，客客气气地说道：兄台好，我是小刀的未婚夫梁培之。我抓周的时候抓了一把小刀，所以我爹给我取了个小名叫小刀。我爹也是个奇才，谁家姑娘抓周礼上会放一把小刀，我真是吐血。偏偏梁培之这个没眼力劲儿的，为了表现跟我亲近，喊我小名。哎，算了，小刀就小刀吧。要是当年抓到了筛子，那我岂不是叫筛子了？这样一比，小刀也没这么难听了。萧离听了，脸上的笑容越发灿烂了。他道：巧了，我也是他的未婚夫。我脑袋一歪，先晕为敬。我爹说过，天大的事情睡一觉就好，实在解决不了的事情，干脆睡一辈子。我香香的睡了一觉，醒来以后不得不面对这个问题。梁培之手里拿着我们2个订婚的同心配，仰着下巴说道：我才是小刀的未婚夫，我们有媒人为证，有婚书约定，还见过双方父母。你呢？你有什么？萧离坐在那儿，端着茶碗慢条斯理地喝着茶，面色非常平静。
倒是他身后的小厮眉毛、嘴巴、鼻子的位置动来动去，我怀疑他尿急又不敢去。梁培之又拿出一封书信，自豪地说道：“这是小刀写给我的诗作，我日日珍藏着，今日倒也不怕读给你听听。”我连忙说道：“这倒不必了吧。”梁培之却说道：“怕什么？你的文采一向是最好的。”我谦虚地点点头，小手一挥道：“念吧念吧。”嘴啃大猪蹄，心念有情郎。相思最是苦，一顿吃一只。梁培之读完了一首诗，站在我身边，牵起我的手，红了眼说道：“小刀，在京城的日子我也甚是想念你。中了探花以后，我就想着写信给你，谁想到荣安郡主那么蛮横，直接把我抢了去。”他说着说着，又扑到我怀里哭起来：“小刀，我不清白了。荣安亲了我的脸，我没保护好自己，实实在在对不住你啊！”我听得怒火上头，大骂道：“什么荣安郡主，竟然敢抢我的男人！小梁，你莫怕，任他是公主郡主，我都要为你讨回公道。他不就是亲了你一下，来日我亲3下，给你补回来。”梁培之脸一红，靠近了我道：“不如你现在就亲，否则我总觉得自己不干净了。”砰的一声，巨大的声音让我跟梁培之吓了一跳，扭头一看，天青色的茶盏摔在地上。萧离慢条斯理地拿出手帕擦手，淡淡一笑：“两位继续。”手滑了，尿急的小厮可能是尿裤子了，表情十分乱七八糟的，无法描述。总之，我才是小刀的未婚夫。梁培之强硬道：“他就你，只是因为小刀自小善良，可不是看上你那张脸。”“哦，是吗？”萧离的笑容不变，盯着我一字一句地说道：“崔青州，你当日怎么跟我说的？你说过对我不离不弃，哄着我脱衣伺候你的时候，你许了我一生一世；亲着我摸着我的时候，你许了我白头到老。如今有了旧人，我这新人就被你抛到脑后了。”我听了眉头狠狠一跳，想起了那日的荒唐事。我受了伤，夜里发了高热，脑袋烧得晕晕乎乎的，用了药半夜醒来，就瞧见月下仙子靠在我的床头，还以为是一场梦，做了一些荒唐事。但我实实在在冤枉啊！我只亲了一会儿就睡晕过去了。梁培之看着我，满脸的受伤，好像是我爬墙了。我一时间说不清楚。萧离见我不说话，他一转身，从贴身小厮的手里抽出一把短刀。萧离猛然抓过梁培之，他一介书生，不知道哪里来的那么大力气。梁培之在他的手上，竟然如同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小鸡仔。崔青州，我这个人最受不了旁人背信弃义。萧离的短刀在梁培之的脖子上划过，冷漠平静地说道：“我的清白之身已经给了你，今日你若是执意离开，我就一刀两命，跟这个奸夫同归于尽。”梁培之气得双眼通红地吼道：“你才是奸夫，你才是奸夫！事情闹到这个地步，我难辞其咎啊！崔青州，你说句话。”萧离盯着我，一双眼睛冷冰冰的。梁培之泪眼汪汪地说道：“小刀，你想想我跟你的情谊。我进退两难，下了壮士断腕的决心，振臂一呼，不如你们都入赘我老崔家，我白日多杀2头猪，必定能养活你们。”萧离呵呵一笑，手里的刀子就是一抖。梁培之凄惨道：“小刀，你果然变心了。”就在这个时候，门外传来一个声音，解救了我。不好了，荣安郡主打上门来了。我一听，这还了得，当机立断，一手抓过梁培之，一手牵住萧离，严肃地说道：“两位，现在不是内讧的时候，先解决外敌，再来解决家事。荣安郡主来势汹汹啊，她带着一干贵女仆从占满了整个庭院。我原本以为荣安郡主是个夜叉，谁成想见了她，惊为天人。荣安郡主一袭红色劲装，手持长鞭，明艳动人，华贵婀娜。她一双杏眼瞪圆了，好似林中小鹿。我越看越觉得漂亮得很，心里竟生了亲近之意。”梁培之如临大敌地说道：“小刀，你可不能见了荣安郡主长得漂亮，便将我送出去。我是那种人吗？”我瞪着他，又叹道：“小梁啊，如今我有些怀疑你的眼光了。郡主这么漂亮，你竟然还能宁死不从？”梁培之看了我一眼，有些不自在地说道：“她再好也是别人，而你是我的未婚妻。整个青州城的人追着我打骂的时候，是你救我于水火之中，我这一生绝不会背叛你。”我听了一愣，拍了拍他道：“就是莫提。”我俩窃窃私语，气得那荣安郡主火冒三丈。啪的一声，
他的长鞭摔在地上，眼里竟然有泪光闪烁，控诉道：梁培之，我对你还不够好吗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郡主，这就是我的未婚妻崔青州。梁培之轻声地说道，你对我再好，与我也不过是路人，而青州是我放在心上，想要共度一生的人。他这话说的伤人，荣安郡主哭得静静的，梨花带雨。荣安郡主盯着我一寸一寸的看，狠狠一擦眼泪，娇声说道，我瞧你也像个练家子，别说我荣安欺负人，今日你我手头上见真章，如若我输给你，就绝不再纠缠梁培之，若是你输了，立马滚出京城。梁培之听了大惊失色，急道，郡主，你自幼习武，名师教导，打遍京城无敌手，青州只是有点功夫而已，如何是你的对手？我听了也是一凛，不敢小觑。郡主的婢女趾高气扬地说道，识相的立马向我们郡主赔罪，不然要你好看。我崔青州还不知道什么是输。我上前一步，严阵以待，郡主动手吧。荣安郡主咬牙切齿道，好，算你有3分骨气。我不敢马虎，迎上荣安郡主的长鞭。3息过后，我看到坐在地上的荣安郡主，又看了看手里的长鞭，静默了。自幼习武，名师教导，打遍京城无敌手，我一招小擒拿手就夺了他的鞭子，这未免有些儿戏了。荣安郡主也愣住了，她眼泪哗哗地往外流，嘴唇都在颤抖。婢女立马把她搀扶起来，怒道，你竟敢这么欺负郡主，来人，给我把她抓起来。住手！荣安郡主站起来，哭得一塌糊涂，哽咽地说道，原来这么多年你们就是这么哄着我，骗着我的，就连一个屠户的女儿都能这么轻而易举地把我打败。梁培之定定地看着荣安郡主哭泣，似乎想安慰她，但还是没上前去。我走过去，把鞭子塞到她手里，胡乱地给她擦了擦眼泪，训斥她长这么漂亮，哭什么哭？我看你是有些功底的，可见为了习武也受过些苦楚。旁人哄着你，现在发现还不晚，来日用心习武，有的是机会打败我。荣安郡主仿佛吓到了一样，打个了嗝，我抢了梁培之，你不恨我？真是个傻姑娘，她要真是狠辣无比，早就派人去青州城杀了我，强逼着梁培之成亲了。她对梁培之肯定是有几分真心的。一码归一码，你输给我了，从今往后别再缠着梁培之。我拍了拍她的肩膀，安慰她，你长这么好看，何必在一棵树上吊死？说到底，梁培之除了长得不错，有几分才学，性格很好，也没什么优点了。荣安郡主听我这么一说，先是一愣，嘴巴一张，又哇的一声哭出来。我吓得连连后退，咋又哭了？我不管，梁培之，你今天必须跟我走。荣安郡主跺了跺脚，吼道，否则我就把她抓入大牢。哎，贵女就是贵女，不讲武德啊。萧离咳嗽着从厅堂走了出来，劝道，梁培之，我看你不如先跟荣安郡主走，否则为崔青州招来杀身之祸，要悔恨终生。荣安郡主看见萧离跟兔子见了鹰一样，杏眼圆瞪惊道，就萧离又扫了一眼荣安郡主。荣安郡主立马说道，就是梁培之，快跟我走，青州我绝不会对不起你的。梁培之飞快地跟我说道，京城不比青州，你不要冲动行事，等我来日面见皇上，一定请皇上主持公道。他就这么一步3回头的被荣安郡主带走了。一时间所有的喧嚣都离我而去，留下一室寂静。我拨弄着腰间的同心佩，盯着敞开的大门。萧离站在我身旁，问我就这么喜欢梁培之？我喜欢梁培之。有时候男女之间的感情不是一句喜欢能够说清楚的。我潸然一笑，喊萧离一起去喝酒，叹道，我跟梁培之啊，不是喜欢不喜欢的事儿。这么跟你说吧，如果有一天说梁培之死了，能换我一命，他会毫不犹豫就去死。只是他能为我去死，此事无关情爱。在青州城收到梁培之的退婚书，我就知道不对劲。就算他梁培之断了头，也不可能跟我退婚，除非他到了迫不得已的境地。只是那个时候在气头上，难免错估形势，骂了他几句负心汉。气过了，我这才单枪匹马的来京城看看情况。我倒了一杯酒，一饮而下。这京城的酒啊，就是劲儿大。萧离不饮酒，他倒了茶，提醒我，荣安郡主的母亲是当朝长公主，她只有荣安这么一个女儿，绝对不会眼看着她受委屈。
今日荣安败在你手下，长公主一定不会放过你跟梁培之的。萧离不愧是京城人士啊，对京城宗室这点事儿如数家珍。我捏了捏腰间的锦囊，我爹说过，若是遇到我摆不平的事情，就拿着这个锦囊去找人。我爹大概是料到了我此行到京城绝不太平，这地方是一个牌匾能砸下3个达官贵人的地方，我一个屠户女，就算再能打也不是他们的对手。梁培之他立志要当一个为国为民的好官，可是他娶了荣安郡主，还能有什么前途？我转着手里的酒杯，冷笑道：我早就打听过了，长公主骄横跋扈，刚愎自用，梁培之在公主府一辈子抬不起头。今日看荣安郡主不过一个娇娇贵女罢了，她对梁培之有真心，我可放心。只是我不放心的是长公主，今天荣安败在我手上，回去一哭诉，长公主为了安抚女儿，也绝对会逼迫梁培之就范。你能做什么？萧离一双眼盯着我，就算荣安要强嫁梁培之，你又能做什么？萧离，我虽然病中做了荒唐事，但我也真真切切地救了你。我敬了萧离一杯酒，正色道：今日之后，你我再不相欠，各自珍重吧。萧离沉默地看着我，他一双琥珀的眼眸极其漂亮，这么专注地看着一个人，会有一种深情几许的错觉。哎，这人啊，好看是好看，只是城府极深，身份神秘，不是我这等升斗小民可以染指的。早点散了吧，省得来日纠缠过深，难以脱身。原本就是见色起意，如今看来他可不是一个简单书生。美色再好，小命要紧啊。跟萧离喝了这场酒，就算是互不相干了。我付了账，走到隔壁桌。就在刚刚，这些书生坐在一起大放厥词，我实在是听不过去了。一个个读了几本书，就觉得自己可以指点江山了，口口声声说修罗将军是皇朝佞臣，玩弄权术，人人得而诛之。这话我听得不痛快，不痛快，我就得平了这桩事。隔壁桌的书生们看到我，脸一红。姑娘，有何事？修罗将军15岁，带兵死守北疆3城，用3万人打退蛮子10万大兵。他是国之功臣，不是你们这些闲得没事吃干饭的人可以诋毁的。我笑眯眯地捏碎了桌上的酒杯，没有他，你们现在都得上战场送命，懂吗？那书生气得噌的一下子站起来，骂道：他挟持幼主，把持朝政，觊觎皇位，是国之窃贼。如果他真是我皇朝忠臣，为何不交出兵权，还政于朝？就是，他贵为摄政王，却陷害清流，玩弄权势，算什么将军？你一个女人懂个屁！我为什么不懂？我平静地看向他们，语气充满肃杀之意地说道：10年前，我被贼人掳到北疆，遭遇了那场屠城之战，蛮子奸淫女人，屠杀幼子，虐杀百姓。我从尸山血海里爬出来，学会了杀人，学会了吃树皮树根。是修罗将军带着人打退了蛮子，救了我们。他们被我震慑得说不出话，连连后退。是啊，他们这些文弱书生当然不敢想象，我一介女流之辈，竟然是杀过人的。一个麻衣老叟听着我说着话，忽然拍着桌子大哭起来。我当年见过将军啊，他身先士卒，毫不畏死。他15岁死守北疆，18岁大败叛军。如果当年没有他，反贼夺了京城，哪有我们的好日子过啊？如今才过了10年，你们这些后生仔就忘了他的功勋。你说他陷害清流，我指着带头的人质问他：你可知那人放任家族占用百姓田地，欺男霸女，做尽恶事？可他只是为你们这些书生讲了几句话，写几篇酸诗，做出个为国而死的样子，你们就信了他？你说他玩弄权术？我冷笑道：可是没有他杀伐果断，肃清朝政。如今朝廷之上就是党派纷争，皇朝历尽战乱，没有他的铁血手段稳住朝政，你们这些书生还能有书读吗？一个个的屁都不是。我越说越气，瞪着他们说的口渴，请我喝杯酒。书生满面羞愧，打了一坛酒递给我。我白了他一眼，行了，吃饭吧。我抱着酒扬长而去。到了没人的地方，我悄悄看了看酒坛子上的字。行啊，狗屁书生有点钱，竟然给我买了最贵的千金笑。我舔了一口，香得很啊。姑娘，一个有些眼熟的婢女拉住我急道：郡主被长公主软禁了，她要我来找姑娘求救。她这着急地说了情况。长公主得知荣安郡主被我打败的事情，果然大怒。
他要逼迫梁培之跟郡主成亲，梁培之抵死不从，当场被打了10板子。荣安郡主被长公主软禁，长公主扬言，今晚若是梁培之还不肯答应婚事，先杀我，再杀梁培之。我听了一愣，气道：为什么不先杀梁培之呢？婢女听了，直接哇的一声哭了。我一乐，摸了摸她的头，莫哭莫哭，我开玩笑的。梁培之，我肯定是要救的。我要长公主颜面扫地，哑巴吞黄连，有苦说不出。长公主府门前人潮涌动，全是看热闹的。一个5岁女童，衣衫褴褛，面带污垢，只有一双眼睛灵动秀气。女童扑在地上，哭得让人肝肠寸断啊！娘，你不能死啊！爹还没有找到，娘，你睁眼看看我啊！我舒舒服服地躺在席子上，掐了小童一下，让他离我耳朵远点。不愧是吃饱的小乞丐，哭得中气十足，要把我耳朵震聋了。听说荣安郡主抢了人家的夫君，可怜啊！就是探花梁培之吧？走马游街的时候我见过他，真是一表人才啊！可不是吗？听说这位娘子日夜杀猪，含辛茹苦地供养梁培之读书，还在家乡给梁家生了个女儿。母女俩一路进京，谁成想公主府扣住了梁探花，不放人啊！还有没有公道？有没有王法了？难道这京城天大地大，长公主能遮天吗？百姓们议论纷纷，群起激愤。放人！放人！放人！他们齐齐吼起来，吼声震天，几乎要把长公主府的房子震塌了。我眯着眼睛往外一看，不错不错，事成之后多给他们一些银子。长公主府的人终于顶不住了，他们派出侍卫驱赶百姓，管家让人强行把我扶起来。女童哇哇大哭，抱着我的腿吼道：不要杀我娘，不要杀我娘！我吐出一口血，颤颤巍巍地说道：要逼死我啊！这是要逼死我！荒谬，极其荒谬！人群中冲出一个人，搀扶住我，怒道：梁夫人，我是梁探花的同窗，今日我必定会为你讨回一个公道。是状元郎，状元郎仁义啊！状元郎扶着我道：我带着夫人告到大理寺，就不信没人判的了这桩案子。我气若游丝地看向那状元郎，然后收回了目光，又默默地站直了身体。管家好声好气地说道：梁夫人误会了，公主请探花郎只是在府中做客，梁夫人请进府。我知道这是要关起门打我们，我当然不会进去，但是他们没有给我们反抗的余地，侍卫簇拥着我们，将我跟小乞丐推进了长公主府。大门一关，隔绝了所有人的视线。我走进去，看到中庭花团锦簇，长公主站在庭中，长公主一身华服，妆容精致，她凌厉地看向我：崔青州，你不过18岁，哪来这么大的女儿？这种不入流的市井手段也配在我的面前玩弄？连我的姓名年纪都知道得一清二楚，看来长公主早就调查过我了。我索性也不装了，直截了当地看着她说道：公主，我要见梁培之。敢跟本宫这么说话的，你还是第一人。长公主仔仔细细地看向我，忽然厌恶道：你这神情真是像极了本宫一个故人。你不是想见梁培之吗？来人，给我带他过来。梁培之被人拖着出来，穿着一身染血的白色中衣，脸色惨白。他看见我，却露出个笑容：哎，小刀，你还是来救我了。我蹲下去，掀起他的衣服一看，全是鞭痕。这种小羊皮鞭子沾了盐水，打起人能疼到骨缝里。长公主，这是结结实实地折磨了梁培之一夜。公主，不好了！一个婢女匆忙来报，惶恐道：梁老夫人服毒自尽，现在大夫正在救人。长公主不屑地说道：一介贱妇，倒是有几分硬骨头。我平静地站在那儿，看着高高在上的公主，骂梁婶是贱妇。我娘是不想拖累我。梁培之闭上眼睛，声音都在颤抖，他就是死也不会让我背叛崔家的。小乞丐见状，悄悄拿出一把短刀，低声说道：姑娘，我们要救人冲出去吗？公主府的侍卫们已经将我们团团围困住。小小年纪玩什么刀？我弹了弹他的脑门：娘，放他们走。荣安郡主不知道从什么地方冲出来，她握着一把匕首横在脖子上，哭个不停，像极了被猎人围困的小鹿。她看了眼梁培之，满是绝望，因为她知道她这一生跟梁培之再无可能。本宫锦衣玉食的将你养大，就是让你为一个男人要死要活的。长公主气得脸色铁青，
身边侍从轻而易举的就夺走了荣安郡主手上的匕首。崔青州意图刺杀本宫，将他拿下。同一时间，长公主一声令下，满是杀意。我看着她从腰间抽出一把软刀，刀光冷寒。我杀到她眼前也不过刹那之间，我的身法远比我的刀快。我抓住长公主的衣领，狠狠扇了她2个耳光，恨声说道：尸位素餐的权贵之人，今日就要让你看看什么是匹夫之怒，伏尸百里。长公主被我打得面色青肿，金钗跌落，她浑身都在颤抖。贱民，贱民！我啪啪又给了她2个耳光，直接把她打成了猪头。梁培之，站起来！我扭头吼道：告诉你们，老老实实的放我们走，再把梁老夫人救过来，完好无损的送到青州城，否则的话，我要你们长公主人头落地。来之前我就做好了最坏的打算，带着长公主杀出去，大不了回青州城带着老爹落草为寇。光头刘早就说我天资聪颖，是个当土匪的料。荣安郡主泪流雨下，哭道：梁培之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，早知有今日，那日梨花树下，我不该走近你。梁培之咬着牙站起来，牵着小乞丐的手走到我身边。他看向荣安郡主，没有说话，却只是轻轻摇了摇头。给本宫射杀了这贱民。长公主已经发了疯，可公主府的侍卫却不敢造次，只能谨慎地开门，任我们走出去。一走出去，我就看到外面高处站满了弓弩营的人，长街之上，百姓已经完全被驱赶。只要我露出一点破绽，弓弩营的人就会立马给我一箭。有一人青衣猎猎，站在前头，数百军士站在他身后，也遮挡不住他满身威势。阿离，救我！长公主爆发出巨大的声音，恶毒地说道：贱民，等着万箭穿心而死吧。萧离看向我，一笑：崔青州，你的胆子远比我想象的大。我也笑了，那是自然，毕竟本朝能够轻薄定王的姑娘，我是头一人。萧离，当今皇上的亲兄长，长公主的弟弟，定王殿下。荣安郡主去找我，她母亲是当朝长公主，整个京城可以横着走。可是萧离出现，他却跟个小鹌鹑似的不敢出声。能让荣安郡主不敢放肆的，当朝能有几人？我当时就猜测萧离身份非凡，必定是王亲贵胄。在背后稍一打听，我便猜到了萧离的身份，在酒楼跟他话别，不想同他这样的人纠缠。真没想到2个时辰不见，萧离就从我的未婚夫变成了要围堵射杀我之人。荣安郡主跌跌撞撞地跑出来，哭求道：舅舅，放他们走吧，求你了。阿离，还跟他废什么话？长公主怒道：还不快救我！我抬手又抽了他一耳光，闭嘴，你的声音跟乌鸦似的，没人告诉过你吗？长公主抖得成了筛子，她一激动，我也激动，手不稳，刀子在她脖子上留下一道血痕。我叹了口气：定王殿下，请你的那顿酒不是白请的，里面下了3日断魂散。放我走，我会给你解药。如果不放你走呢？萧离看着我，眼神幽深。梁培之剧烈地咳嗽起来，他只怕是痛得不行了，还在硬撑。小乞丐用尽全力地支撑着他。我盯着萧离，一字一句地说道：那你就去死。萧离哈哈哈大笑起来，他的容颜染上几分血色，神情癫狂，像是开到极致的荼蘼。崔青州啊，崔青州，如今我才知道你这人凉薄至此。我到底是没能走成，萧离围困住我，绝技不肯后退一步。我从他的眼神中看得出，他根本不在乎长公主的性命。萧离，他在用时间折磨梁培之。梁培之的气息越来越微弱，终于扑通一声倒在了地上。小乞丐吓得大喊道：姑娘，公子发了高热，再不诊治，只怕性命危险。小刀，你走，别管我。梁培之气若游丝地说道：我这条命本就是你的。荣安郡主冲过来，扑在梁培之的身上，哭得令人心碎。舅舅，我求求你，放他们走啊！荣安郡主看似娇弱，却充满了韧性。她抬起手里的匕首，就要往身上捅。我眼皮一跳，踢掉了她的匕首。远没有到这种穷途末路的时候。殿下，我知道你是不甘心，让我这样一个女子毁了你的清白。我看着萧离，直白地说道：你送梁培之出城，我留下，任你处置。萧离听了，只是冷淡地看着我，一双眼睛幽深似海，让我看不透。他静默了一会儿，又字字句句艰涩地说道：崔青州，
我说的话，你从来没有放在过心上。你对我说的话，你也没有放在过心上。你这人当真是没有心。我听了一愣，正想问他说过什么话，就在这个时候，地面震动，从远处冲来一股骑兵，紧接着有人率领着杀气腾腾的军士出现在长街上。带兵之人跳下马，看我没事儿，松了一口气。多谢定王今日施以援手，这份情我崔家军记住了。我看清他的容貌，眼珠子差点瞪出来。他跪在地上，朗声说道：“属下来迟，还望郡主赎罪。”他这么一跪，哗啦啦的，上万兵卒都跪了下来。远处，崔字军旗在风中飘扬着，而我在风中凌乱。郡主，我怎么成了郡主？长公主忽然颤抖起来，她一向强硬，这个时候竟然流了泪。原来是你，原来是你！我就说为何长得像那个贱人？她像是不要命似的，推开我冲了出去。李铁山，他在那里。崔云峥在哪里？长公主鬓发凌乱，大哭大笑着。我找了她这么多年，这么多年啊！李铁山，青州铁匠铺的铁匠，看着我长大的铁叔，竟然是崔家将领。崔家，我是听过的，赫赫有名的镇北将军，是个大英雄，被先皇封为镇北侯。我把那个锦囊送到京城镇北侯府，我还以为我们老崔家跟镇北侯有些宗亲关系，谁成想我爹就是镇北侯。我下意识地看向萧离，脑海中一片空白。原来他是铁叔搬来的救兵。我刚说什么来着？我要他死。我爹不是屠户，他是大名鼎鼎的镇北侯。我也不是屠户女，我是先皇亲封的郡主，有封地的那种。最重要的是，萧离竟然真的是我的未婚夫。镇北侯的故事早就被写成了话本子，青州城的说书先生人人倒背如流。10年前，镇北侯跟修罗将军联手坐镇北疆，收复城池，打退蛮子。7年前，镇北侯又跟修罗将军征战2年，打败祸乱天下的叛军，平定天下。那一战以后，修罗将军退隐朝堂，做了摄政王，镇北侯也从京城销声匿迹。我想起这传奇故事，感慨我爹这样好吃懒做的屠户竟然是镇北侯。铁叔带我们回了镇北侯府，梁培之跟梁婶都带回来养伤了。荣安郡主每天都往侯府跑，到了后来干脆住下了，衣不解带地照顾着梁培之。我得罪了定王，心里到底有些愧疚，接连3日去王府赔罪，结果连萧离的衣角都没瞧见。铁叔叹了口气说道：“看来这次真把定王得罪狠了，你说说你干嘛给人下毒啊？那不是吓唬他吗？”我干脆打开礼物，捏着里面放着的山楂糖球吃起来，不见就不见，咱们回去吧。我抬脚要走，王府一个小厮跑出来，正是跟在萧离身边那个尿急的。他瞪了我一眼，夺过礼物，又砰的一声把门关上。好吧，来了3次，每次都把礼物抢过去，人不见。这王府穷成这样。我爹写了信给我，我看完以后仰天长叹。我爹言简意赅地告诉我，要是喜欢萧离就跟他成婚，要是不喜欢他就跟萧离说退了这门婚事。我爹还说，要是梁培之跟萧离都喜欢，干脆俩都收了。他以为是收稻子。我现在在萧离眼里早就成了一个烂心肝的负心人。至于梁培之，我跟他没戏。荣安郡主见了我就哭哭啼啼，我哪里舍得欺负他。我跟梁培之说清楚了，当年的恩情是恩情，不必一辈子赔给我。如今咱也是有权有势的郡主，梁培之对荣安郡主真有意思，也能罩得住他，不必被长公主欺辱。哎，鸡飞蛋打，鸡飞蛋打啊！来了一趟京城，一个未婚夫都没捞到。我想起在青州城放下的豪言壮语，断不能这么灰溜溜的回去。王府大门进不去，月黑风高夜，我翻了墙，摸到了萧离的卧房。他穿着一身单薄的中衣，正坐在窗前看书。我推开窗，刚翻进去，一把剑噌的一下就架在了我的脖子上。萧离冷眼看着我道：“你真当我这王府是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能走的吗？”我立马说道：“我想来，可不想走。”我小心翼翼地凑近他，又道：“我思来想去，决定来问问你，萧离，你对我可还有意？你若是对我无意，我便让我爹给我退了婚。我爹说他在皇上面前有几分面子，一定能退婚成功，不会拖累你。”萧离把剑砸在地上，不言不语地看着我。我知道我伤透了你的心。我想了想，轻声说道：“但是我在客栈救你是真，想跟你成亲也是真。来了京城，
我察觉到你身份不凡，夜里翻来覆去的睡不着。我要救梁培之，势必要得罪长公主。我怕跟你纠缠在一起，连累了你。怕连累我，就是给我下药。萧离笑得苍凉，崔青州，你的花言巧语我听够了。你猜到我是定王，长公主是我同胞姐姐，太后是我娘，你怕什么连累我？你走，再敢踏进王府一步，我立马杀了你。萧离掐着我的手臂往外推我，我急了，反手抱住他，脱口而出，可是太后厌恶你，长公主欺负你，他们对你不好，我才更怕连累你。你，萧离仿佛摇摇欲坠，他面色有几分难堪。萧离，你对我定是有意的。我抱住他不肯松手，不然我前天送的风筝，昨天送的木偶人，今天送的糖球，怎么都在你的桌子上。从今往后，我一定会保护好你，我再也不会让长公主、太后欺负你。我问过我爹，我这个郡主到底有几分权势？我爹说，天下之大，我都可以横着走。长公主跟太后绝对不敢得罪我，因为我爹手里有兵权。萧离靠在书桌上，犹疑不定地说道：崔青州，我还能信你吗？我发誓绝不负你，否则我崔青州天打雷劈。我拿出家传铜芯配给他，情真意切地说道：这是我爹娘的定亲信物，我爹给了我，我给你一块，从今往后你就是我崔青州的人了。萧离不肯接，我放到他手里，他才慢慢地握紧了。风从窗户吹进来，他咳嗽了几声。我哄着他上床睡觉，免得吹风受凉。那日在客栈，大夫说你身体不好，需要好好养着。从今往后我一定护好你，让你身体康健，心情和美。萧离躺在床上，抿着薄唇，只是看着我。我这花言巧语说多了，他也不信。好了，你睡吧。我拍了拍他的胳膊，我该走了，明日再来看你。萧离却拉住我的手，往里面挪了挪。我嗨嗨说道：这不好吧？那你走，明日也不要来了。萧离恼羞成怒，要赶我走。我赶紧躺上去抱住他，我不走，我明日来，日日来。我对萧离自然是有真情的。那日荣安郡主来找我，我察觉到她身份不凡。酒楼那顿离别酒，刻意跟萧离划清界限，是做给长公主的眼线看的。荣安郡主的婢女来找我救梁培之，还给我带了一封信。在信里，荣安说萧离就是当今太后的儿子，长公主的弟弟，他的舅舅定王。这也坐实了我的猜测，荣安想让我求萧离出面救梁培之，可我却不能这么做。整个皇朝的人都知道，如今定王身份有多尴尬。当年太后生下定王就失宠，被打入冷宫，以至于太后认为定王不祥，拖累了他。后来太后复宠生了当今皇上，又怕萧离争夺皇位，竟然把他过继给了自己的哥哥。他名义上是个王爷，实则过得并不好。太后厌恶他，长公主这个姐姐更是看不起他。萧离要是为了我对抗长公主，说不定他这王位不保，我不想连累他。唉，虽然当日是做戏，我还是伤透了萧离的心。我写信给我爹，给他絮絮叨叨地说着萧离的事情。爹啊，太后要召我入宫，也不知道是不是鸿门宴。爹啊，我如今是铁了心要跟萧离在一起，往后肯定要跟太后、长公主作对了。他们欺负萧离的那些破事儿，我都得找回来。爹啊，你当真没有骗我吧？我可听了你的，要横着走了。爹啊，铁叔说那日在客栈救萧离的是你的好友薛神医，你能不能请他来京城，再帮萧离看看啊？他身子骨弱，又从小没爹疼，没娘爱，可怜啊。我说了一堆，我爹就回了我一句话：谁也没有你爹我可怜，生了个蠢闺女，被人卖了还帮人数钱。我爹啊，这也不知道是闹什么脾气，居然骂我蠢。还是他觉得我有了萧离，就不想回青州城了。等我跟萧离成婚，我们必定要回青州城的，我都跟萧离说好了。只是萧离之前被我伤透了心，迟迟不肯答应成婚的事情，害得我夜夜爬墙。太后在宫中举办赏花宴，宴请了整个京城的公子小姐。荣安悄悄告诉我，这京城中倾慕他舅舅的小姐，没有1000也有800，其中有太后的远房侄女，一门心思的想嫁给萧离，让我小心点。萧离身体不好，昨夜折腾的晚了，我们出门晚了一些。等到了宫里，太后生了怒气，她跟长公主长得很像，盛气凌人的样子，怒斥道：怎么，如今本宫都请不动你了？本宫的赏花宴，你也敢如此怠慢？我握着萧离的手，他也许是心冷，手都是冷的。
太后声音小点，我夫君身子骨弱，你的唾沫星子喷到他身上，伤到他可怎么办？我笑眯眯地说道。太后瞪着我，哪家的贱婢，这么不懂规矩？来人，给我打！太后这是为长公主出气啊，毕竟我当时打的长公主掉了2颗牙，整整2个月没法出门。住手！母后！一个少年的声音传来，我看到一抹明黄色在风中狂奔。等他走近了，我眼珠子差点瞪出来。师弟，好好的赏花宴，竟然成了认亲大会。当今皇帝竟然是我师弟，他每年都有几个月回到青州城，跟我爹学习杀猪的本事。谁能想到，我那斯斯文文、性格腼腆的师弟，竟然是皇帝。我们进了大殿，太后气得往地上砸东西，我赶紧挡在萧离面前。这太后眼神不好啊，怎么专门往萧离这边丢？师弟看了一眼萧离，腼腆地说道：师姐，我不是存心瞒着你的，我年年到青州城跟镇北侯学习兵法之术、帝王之道。师父他不让我跟你讲这些，现在就算太后跳出来说他是我祖宗，我都信了。难怪我爹说我可以横着走，皇帝都是我师弟，我还怕什么？萧离咳嗽了几声，我连忙让他坐下，让人倒了一杯热茶给他，喝点，小心烫。我哄着他说道：学神医很快就入京了，他一定能为你好好调养身体的。萧离饮了一口茶，便皱了皱眉头。我凑过去也喝了一口，味道是一般，便劝着他出门在外将就将就。不想喝。萧离别扭头，乖乖喝点暖暖身子。我挨着他，端着茶一口一口地喂他。萧离这才喝了半盏茶，倦怠似的靠在椅子上。我一扭头，师弟一脸见鬼了似的看着我。太后更气了，指着地上的碎瓷片吼道：逆子，孽障，跪下，存心进宫气我。本宫让你取真儿，你却找了这么个粗鄙之女来气本宫。我想起萧离膝盖上那些大大小小的伤疤，全是利刃刺出来的伤痕。昨夜我吻着她，想不出那些伤都是怎么来的。如今见了这满地碎裂的瓷片，终于懂了，那是萧离长年累月跪在这些瓷片上，旧伤没好，又添新伤，以至于伤痕累累。太后这么尊贵的身份，却用这么粗陋的茶水招待萧离，可见多么刻薄。母后！师弟听了大惊失色，冲上去拖拽着太后，急道：您忘了上次皇上是臣惹太后生气，臣但愿受罚。萧离走上去作势要跪，太后仿佛岔了气一样，面色青白，连连后退几步，差点跌坐在地上。我拉住萧离，盯着太后说道：萧离是您的儿子，可是您从没有给过他一分爱意，从今往后他就是我崔青州的夫君，我来护他爱他，我会带他回青州城。太后要是想追到青州城欺负萧离，也要看看我崔家10万军士答应不答应。本宫欺负他？本宫……太后指着我，浑身都在颤抖。外面又传来一个声音：母后，一定要忍住啊！您在佛堂被关了3月，好不容易能出来透透气，千万不能任性行事，得罪了长公主闯了进来，她经差不群，容颜憔悴，看来最近过得十分不好。她看见我跟萧离，脚步猛地顿住，仿佛看见了洪水猛兽。哼哼，看来上次是把她打怕了。阿离，你也在啊？长公主挤出一个笑容，全然没有当初跋扈的样子。师弟站出来对我说道：师姐，往后跟我皇兄好好过日子吧，这皇宫不来也罢。出宫前，我拉着师弟悄声问他，怎么这次进宫没看到摄政王呢？听说他7年前带病打仗伤了元气，一直在宫中养身体，如今身体可好了？师弟，虽然坊间传闻摄政王把持朝政，可是你千万不要听那些流言蜚语。我爹说了，摄政王绝对是向着你的，他俩当年是一起打天下的兄弟，他绝不会看错人的。师姐放心吧，修罗将军是对我最好的人，我绝不会猜忌他。师弟迟疑了一下说道：他旧伤复发，是怕时日无多。我听了心里空落落的，却也没说什么，跟师弟告别了。我带着萧离回青州城那一日，宫里传来摄政王病逝的消息，满朝哀痛。我坐在马车里，久久不能释怀，捂着脸。萧离抱着我，轻声问：你很敬重修罗将军？我8岁时被人掳到北疆，是修罗将军把我从尸山血海里拖了出来。我流着泪说道：都说他貌丑如修罗，会吓得小儿啼哭，妇人失魂，所以常年戴着面具。我自小听着他的故事长大，
十分崇拜他。可是没想到，连他的面都没见过，他就仙逝了。等我回了青州，给修罗将军立个长生牌位吧。他是我爹一起带兵打仗的兄弟，我该尊称他一声叔叔。我认真地说道，往后我们生了孩子，也要给孩子讲他的故事，不能让人忘了他的功绩。好半天，萧离才说了一句好。我带着萧离回家，我爹见了他吹灰子瞪眼，很是不满的样子。萧离却恭恭敬敬地给我爹倒茶。我爹冷笑一声，在我的暗示下，终于接了那碗茶。我们成亲以后，置办了一间很大的宅子，有我喜欢的秋千，有萧离喜欢的葡萄架。宅子里的东西，我跟萧离一件一件亲手挑选，把我们的家布置起来。跟萧离成亲，我固然是开心的，只是有一样我实在是头疼。萧离身子骨不好，却在夫妻之事上过于折腾人。我自小练武，有时候都经受不住。以前在京城的时候，到底没成亲，我只是占点便宜，哪里想到他是这样的人。我请薛神医帮他看病，神医却说萧离只要好好养身子，活个大岁数不是问题。薛神医都这么说了，我也放下心。回到青州城的第2年，萧离开了间私塾教书，我教孩子们习武，日子过得和和美美。我自小在青州城长大，朋友众多，隔2日便出去游玩。有一次回家晚了，我瞧见萧离坐在葡萄架上，静静地看着水缸里养着的小鱼儿。他穿着月白色的衫子，看起来十分落寞。我顿时就有些心疼，走过去抱住他。萧离背井离乡，跟我到了青州城，他在这里没有一个朋友，过得多孤独。每日我爹还逼着他下棋、习武锻炼身子，萧离从来都是逆来顺受。对不住，是我忽略了你。我愧疚地说道，从今往后，我去哪儿都带着你，好不好？不会觉得厌烦吗？萧离捏着我的手，低声问我，崔青州这么日日守着我，事事顺着我，厌烦吗？怎么会，明日我带你去见见我的朋友。我拥着他，含混不清地说道，我喝了桂花酒，你尝尝，香不香？原本只是想浅尝辄止，后来我却招架不住了。萧离把我按在架子上，咬着我，逼着我，崔青州说你会爱我一辈子。我被他折磨的眼泪都出来了，只能抱着他不敢松手，一遍又一遍地说爱他。